下笔电需求持续畅旺，各大厂九月营收也报喜，人保营收达1264亿元，创下历史新高。伟创、英业达、和硕也都攀上今年单月新高。倒是广达因为消费机种比重较高，加上物流影响，单月营收下滑到821亿元，是电子五哥中唯一衰退的一家。我们还是尽量去让我们的备料呢，能够顺利去供应客户的需求。疫情带动全球笔电出货成长，华硕九月营收同样大爆发，冲破500亿大关，年增近20%，更改写单月历史新高。宏基营收也达到近3个月高点。不过，随着疫情趋缓，研调机构预期今年 PC 出货量虽然可以达到3.47亿台，年成长14.2%，但数字已经比年初预测的18%微幅下调，更估计到2026年笔电复合成长率只剩1%。欧美国家陆续解封，相对减弱居家需求，且 IC 缺料问题意见影响产品出货时程，造成整体 PC 出货是呈现放缓的格局。本产业持续面临缺料，并预期缺料形势增添不确定性，仍将影响2022年第一季出货表现。随着 PC 出货成长降温，预期未来笔电需求将由高阶电竞商用接棒，加上市场持续面临缺料问题，笔电市场未来仍然面临挑战。三立新闻林淑贤、李孟山台北报道。